作者白日放歌，演播穆思维、墨玉千金。205集。下楼后，赵平蹑手蹑脚在每间屋子的门口都听了一下，他从这些屋子里面听到了除了轻微的鼾声便是一片的寂静，他这才放下心来。而在这个过程里，张凡一直趴在门边听着楼道里面赵平的动向。这时候他听到外面传出了一个清脆的敲门声，张凡知道时候到了，他也是在瞬间把门打开。他看到那赵平已经把依然的房门打开，正要进屋呢，而张凡开门的声音也正好被赵平听到。他猛地回过头来，脸上浮现出了一抹慌乱，努力克制住自己狂跳的心脏后关上了依然的房门，淡然地朝张凡这边走了过来。哈，刚才我在各个房间都溜达了一圈，看看他们盖被子了没有。啊，行了，咱进屋睡吧。赵平这话说得颇为淡定，而后也是淡定地进了屋。他心中那个恨呢，在这个关键时刻这家伙怎么跑出来了。不过漫漫长夜，机会有的是呢，只能忍这一时了。张凡也跟着赵平进了门，赵平喝了口水便是要上床睡觉了。喂，要不聊聊。张凡坐在了一旁的沙发上忽然开口。赵平的身子微微一顿，而后回头看了一眼张凡。聊聊什么呀，我是个上班族，你是个学生，咱不在一个阶层，有什么可聊的呀。虽然之前赵平跟张凡还算是客气，但是从赵平的内心来讲，他是非常厌恶张凡的，更何况张凡刚才还坏了他的好事呢。另外小伙子呀，我告诉你，你这还没步入社会，步入社会的话，像你这样没有眼力劲儿的是会吃大亏的。赵平的口气里面带着一丝说教的味道。作为销售出身的赵平有些过分的信奉为人处事的那些道道了。张凡没接他的话，而是自顾自地说，吃不吃亏的不用你操心了，但我奉劝你不要对依然动什么歪心思。其实从张凡的内心来讲，今天依然和他同学的聚会他根本是没有心思参与的，有这个时间他找欧阳老头喝喝酒吹吹牛逼，那不是很好吗？但是当赵平开着奥迪出现在张凡身边的时候，他发现依然的极恶宫位置猛地浮现出了一抹黑气来，这是有灾难的面相。而依然极恶宫位置的黑气与赵平印堂位置的奇迹是相勾连的，所以说给依然带来灾难的人就是赵平。按当时的情况，张凡如果告诉依然赵平向他图谋不轨，他有危险，依然是断然不可能相信的。纵然依然相信了没有参加聚会成功躲过这一劫，赵平也不见得就会死心。想彻底解除依然的危险，就必须要震慑住赵平，这样才可以。这也是张凡厚着脸皮过来参与的原因了。听到张凡的话，赵平那正要铺床的手在空中微微停止了一下，而后他转过身来看着张凡冷哼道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，小子你如果再胡言乱语，可别怪我让保安把你给请出去。这时候还要继续伪装，那可就没什么意思了。你最后给大家倒的酒是下过蒙汗药的，你不就是想趁大家睡着了，趁依然不能反抗的情况下把事情给办了吗？听到这话，赵平眉头一皱，疑惑地打量了一眼张凡。对呀，自己在酒里面下了蒙汗药，其他人都睡得死死的，张凡怎么这么精神呢？张凡的确是把那口酒咽下了，但是却并没有送进胃里，而是用真气拖在了食道。并且张凡是离开最早的一个，回到房间他便直接把那口酒吐进了马桶里，这酒里面的药力啊，也根本没有被张凡消化，所以张凡根本就没事。赵平再次打量了一眼张凡，看来这张凡是真的不简单呢。他应该是看出了自己的心思，那既然如此，正好了，省着自己晚上偷偷摸摸了。在赵平看来，这世上就没有谈不拢的买卖，只有 K。
给不够的价吗？张凡一个学生能要多少钱呢？几万块钱自己还是负担得起的，用几万块钱换一个依然还是颇为值得的吗？你说个数吧，只要不是太过分了，我都可以答应。哼，没有数。小子，你可别太过分了，我能坐下来和你谈已经是足够给你面子了，你可别不识好歹啊。我不识好歹，不识好歹的人是你吧？如果我下楼的时候报警，让警察在这边埋伏，你说会不会抓你个现行呢？如果抓你个现行，你恐怕得吃上几年牢饭吧。你说的没错，你要是让警察提前埋伏，我的确要吃上几年牢饭，但是你错失了这个机会，现在的你又能拿我有什么办法呢？赵平看着张凡笑盈盈地反问着，那脸上浮现出了一抹得意之色。治你的办法我有的是。一听张凡这话，赵平好像听了个笑话。说话的时候先称称你自己的斤两，你可别想到什么就说什么，丢人。赵平，你虽然没有真正杀过人，但你却是从犯。一听张凡这话，赵平那本来充斥着强烈不屑的脸上表情是陡然定格了，他惊愕地看着张凡。杀人犯的从犯所受的刑罚可要比强奸重得多吧？赵平嘴角抽动，没想到面前这个人居然知道这事儿。他是怎么知道的呀？自己从来没有接触过他，赵平实在是百思不得其解。张凡看到赵平的印堂位置有一个非常小的圆形的血纹，这血纹之上血煞之气弥漫，印堂位置有横向的血纹，那是有人命在身的面相，而印堂位置的圆形血纹那是帮助别人行凶杀人的面相。你这是越说越离谱了，说这话可要讲证据的，你如果再胡说，你可别怪我告你诽谤啊。要证据很简单，证据就在这附近呢。一听张凡这话，赵平愣住了，在这附近他怎么不知道呢？他清晰地记得龙哥曾经跟他说过，被杀人的尸体被大卸八块扔在了一处建筑工地里，这周边可根本就没有什么建筑工地呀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你的收听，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。